我想吃点东西。啊，吃点东西吗？你什么也不吃，也不睡，这样下去不行啊。先休息两天，我们再慢慢想办法解决。 你知道吗？快问他有没有返程机票。彤彤，爸爸有没有告诉你带你去玩几天啊？爸爸有没有说什么时候带你回来啊？好，你跟妈妈说。管理员，你不可以这样对我。知道彤彤是我的命根子。 你不可以这样做，我会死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啊，管理，我求求你了，你把彤彤带回来好不好？你把彤彤带回来，我们俩好好谈。只要你把彤彤带回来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管理，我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。 行了，都要结婚了，还能说什么呀？咱们可是有协议的，谁结婚谁就自动放弃孩子的抚养权。我不结婚，我不结婚，我不结婚，我不跟任何人结婚。你赶紧回来，我不跟曹小强结婚了。你把彤彤带回来，好不好？管理，我求求你了。行了行了，我们还要出去玩呢，回头再说吧啊。 吃一口吧，是我妈做的粥。我知道你不想吃，你强迫自己吃一点，要不然的话你身体盯不住的，啊？你现在别多想了，反正现在起码知道彤彤是平安的，剩下的事情我们慢慢想办法，慢慢来解决，啊？怎么解决？ 他们在哪儿我都不知道，怎么解决？你先去休息会儿吧，啊，你已经两天没合眼了。我不敢睡，我怕我睡着了就接不着彤彤电话了。我帮你等电话，啊，有我呢，你去休息会儿吧，啊，我们一会儿睡一会儿，来，去睡一会儿。
吃饭了，我只是在这陪着他。哎，不了，啊，没事啊，嗯，行，我换啊，嗯。起来吃点东西啊！这么长时间了，胃会受不了的。晨曦，刘晨曦。他醒了。哎，啊，我刚才看他不停的翻身呢。一会儿醒了，让他吃点东西啊，这胃空着不好。昨天晚上一夜洗胃，你说这折腾的真是够呛。妈呀，麻烦你了。说这干嘛呀？刘晨曦这回伤得不轻。你俩一会儿好好谈谈。嗯。还是粥好了吧？好了，好了，你回去吧。哎，哎，你醒了？还难受吗？我怎么了？你吃安眠药了？昨天半夜里把你送到医院去洗胃了。哎呀，昨天头疼的要命，我知道我应该好好休息一下。吃了两颗安眠药也睡不着，后来就又多吃了一些。吓死我了你！对不起，小姐，多亏有你了。彤彤有消息了吗？我守了一晚上，一直没消息。管林，我求求你了，把彤彤带回来好不好？只要你把彤彤带回来，我什么都答应你，我什么都答应你，真的。咱们可是有口头协议的，谁结婚，谁就放弃孩子的抚养权。你忘了，我没忘。我不结婚了，我不结婚了，我答应你，我这一辈子都不结婚了。只要你把彤彤带回来，我这一辈子都不跟别人结婚了。你让我再跟彤彤说两句话，你让我跟彤彤说两句话好不好？
要吃炸酱面，一起去吧。真走了？走了，不是我毛病好了，他也就又变得多余了。那你去找他吗？找了，电话也打了，家里也去了，医院也去了，都没人。那你过两天找到了，你打算怎么办呢？我总结了一下，我这一生啊，是从一场悲剧变成了一场闹剧。无论什么戏，都得要有它的中心思想。我这场闹剧的中心思想，就是我不能没有黄欣然，我离不开。你也的确应该找个人安定下来吧。你呢？你跟刘珍熙怎么着了？孩子回来了，一家三口团聚呢，已经两天没联系了。哎，你好，请问是卫生监督局吗？哎，麻烦您帮我找一下刘晨曦。刘晨曦啊，喂，你好，哎，我想找一下刘晨曦。啊，他没来上班。哎，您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哦，好，啊，不用不用，啊，谢谢啊。找谁呀？哎，哎，哎，不是，这不是刘晨曦住的地方吗？你一说房东啊，哦，他把房租给我了。什么时候的事情啊？你是谁呀？你问这些干什么呀？我是他同学，我也是住在这个小区里面的，我住六号楼。不，我好几天没有看见他了，我才。哦，我周一搬过来的。哎，那你知不知道他搬哪去了？不知道，我们没有见过面。我是通过中介租的，房租也是直接打到他卡上。你要干什么？你什么态度啊？你电话也不接，家你也不回，还调成夜班，你为什么要躲着我？你现在好了，咱俩就不合适了。你等会儿，我有事儿要跟你商量。嫁给我吧。Thank you.
好吗？我很好啊。你呢？还行。彤彤好吗？彤彤也很好啊。别这样，你别吓着妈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妈，我失去她了，我永远失去她了。
把所有的促销人员全部退到这边一排来，然后把这些牌子都要摆摆好，知道吧？好，行了，你先去忙吧。啊，嗯，好。怎么样？这个先支持。好。哎，四个货架里的东西退出来了。爸妈，这个周末我们单位组织我们去雁西湖玩，说可以带上家属的，要不然你们俩跟我一块去吧。嗯，这周我们去不了了。什么了？我们要回老家了。啊？我们要复婚了。啊！为什么呀？妈，这话可是你说的，你不能后悔啊！行啊，汉之。爸想回去多住段时间，老家的房子老空着也不行啊。小强，那个，其实我们在这儿也给你挺大的压力的。有时候我们俩不知道真的做的是对还是错。小强，但是我们出发点是好的啊。嗯，那就不知道自己做的对和错，那我们干脆还是先回去吧。那你们什么时候再回来呢？我们等你结婚的时候，行吗？阿乔，以后一切顺其自然，妈不再逼你了。曹汉之，嗯，小强买了份保险，受益人写的是我们俩。啊，是吗？我看看。哎呀，你怎么早没发现呢？我收拾抽屉的时候刚看见。这孩子，你看，小强，你别收拾了，一会儿妈自己来收拾。没事，我都说的差不多了，我跟我爷说好了，明天他开车来接你们。那小强，来，来，你坐这儿，坐一会儿吧，别弄了，啊。我刚才收拾东西的时候，我发现了份这个。哎呀，小强，你这样，你让妈心里怎么想？我这儿也有一份啊，这个是我跟你爸投的保，受益人是你。妈，我这是应该的，你们这个真的没有必要，我会照顾好我自己的。小强啊，等你以后找到了合适的人结婚以后啊，就把受益人改了吧，我和你妈不用你那么操心。小强，你看你从小到大，不管是学习也好，工作也好，其实爸跟妈真的从来也没有操过心，因为你一直是个很上进的孩子。但是后来发现，这上进不上进和有没有一个家真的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其实妈特别希望你能有一个家，真的。有时候可能是太爱你了，所以我给你好多的压力。但是我是个母亲，我希望你能理解我。我保证以后我不再给你压力了，啊，一切顺其自然。
看到合适的勇敢的去追。啊，没有碰到也无所谓。啊，只要你自己过得快乐。我记得跟你爸结婚的时候，你外婆跟我说过一句话，她说人生有五件大事儿：结婚、生孩子，然后把老人送走，然后再看着自己的孩子结婚，然后再把自己送走。当时我跟你爸结婚的时候，你外婆说，她说：“哎呀，这下我心里好了，我放下了。”就算我没看到你结婚，我也会很快乐的，快乐的走的，真的，过好每一天。说不定很快就会有自己的家。睡不着啊，失眠了吧？爸妈明天要走，我反而有点舍不得了。我跟你直说了吧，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我也要走了。你去哪儿啊？我在中关村已经租了一个小门脸儿。我想了想，我准备搬到店里去住，老板伙计我一个人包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前一段时间你失恋的时候，也正是老舅我生意最红火的时候，我就攒了一些钱。不好意思啊，那会儿你也没有空搭理我呀。没事，那太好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曹小强，你舅舅我呢现在事业有了一个良好的开端，我分析着现在正是我的事业在黄金发展的时期，我决定继续努力，再接再厉，使我的事业更上一层楼。那还真得鼓励你，祝你成功。谢谢。那你要有什么帮忙的，随时可以找我。谢谢。生意要是做不下去了，走投无路了，随时可以回来，我家大门永远向你敞开。呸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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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能不能说点好听点？现在我的事业正是蒸蒸日上的时候，我怎么可能做不下去呢？你别乌鸦嘴啊！你别说我了，说说你吧，你是不是得好好的考虑考虑你那个个人问题的事儿了？虽说你是我外甥嘛，你比我还大两岁呢。我告诉你啊，别到时候搞不好老舅都跑到你前面去了，到时候我结婚了你还单着呢，我看你怎么办。我没那么差吧，你都有人要，我还会没人要吗？曹小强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个世界上的事儿很难讲的，那中关村的那些漂亮妹妹那品味是不一样的。那你跟我分析分析，你说像我这样的人找一个什么样的女孩是比较踏实和适合的呢？你别那么没信心啊，这个世界上还是有不忌口的人的。啊，你说什么呢？我都要走了，你能不能说几句好听的呀？我知道你一个人吃饭糙，也不按时，我走前给你包的。
到什么时候去啊？行，我吃，我吃，我吃，我这煮着呢。啊，你放心吧。不信，我现在每天下班都是跑步回家的。啊，对啊，我觉得身体健康最重要了，是不是？啊，状态得调整好。妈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啊，你儿子要升职了。啊，不是昌平，他们丰台这边要开一家新店，我们老总派我过来当经理。对，所以最近肯定要忙了。嗯。哎呀，我会找的。我会找的，那没出现我也没办法呀。啊，我很积极，你放心吧。行，你也帮我留意着。你跟爸还都挺好的吧？文达来了，文达昨天就过来了，我们俩一块吃的涮肉。当然是我请他了。哎哎，妈，你等会儿啊，我进来一电话，你先别挂啊。哎，伟业，怎么了？哎，什么事儿啊？神经病啊你！什么事儿？你说啊！你不说我走了？哎，别别别别！瞧瞧，还热乎着。真的，真的，哎呀，真的，你真的在我前面结婚了。行行行，意思意思可以了。你什么时候办婚礼啊？不办，我们旅行结婚。这是真的呀？别那么二行不行啊？肯定是真的呀。不，我真的不敢相信，我一直以为你就是一个只恋爱不结婚的家伙啊。先生跟我说了，他哪儿都没去过，他要走遍所有我去过的地方，所以我第一站就决定去西藏，一下可就是半年。真讨厌，你去那么长时间。你会想我吗？你知道吗？重生以后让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，人这一生的每一秒都得要往死里去珍惜。真的为你感到高兴。再见。这边什么情况？我还没有。那就努努力啊。这个事情不是说努力就能有的。我想想你，如果你的隐形眼镜没有戴反，你就不会以为自己得了绝症；如果你不认为自己得了绝症，你就不会给黄欣然发信息；如果你不给他发信息，他就不会来看你，来照顾你；如果他不来看你，不来照顾你，你就不会认为他是你真爱。一旦一个假设成立，你就离幸福很远。确实挺宿命的。那照你这逻辑，咱也没别的办法，就一个字儿，等。也不是，我最近在想，我曹小强今年35岁，我对人真诚，我热爱生活，我努力工作，我一直想要有一个家，但是现在我还没有。这个就是我的现实，我得面对这个现实。但是我相信，在这个世界上的某一个角落，肯定还有另外一个人，他也在等着我。
在寻找我。为了他，我要更加热爱生活。我要每天都健健康康的，快快乐乐的。我要努力工作，拼命挣钱，就是为了有一天碰到他的时候，可以组成一个幸福的家。而我相信，总有一天这一天会出现。我不想错过他。大家新店开张，鼓励一下好吗？预备，起！哎，好。哎，老大，啊，您不是说了今天不搞庆典，不收花篮吗？对啊，对啊。新生事物的时候啊，没有什么可庆祝的，但是值得纪念，所以我们就在媒体上发布了消息。一会儿我们大家都在这里拍一个全家福就 OK 了，好吧？哎，有人送花篮来了，而且好像还是专门送给你的。啊？谁送的呀？送花篮的可是个漂亮姑娘哦。谁送的？是什么都没说吗？他什么都没说。哎，好奇怪。是谁啊？是谁啊？我不知道，我真不知道。来吧，来吧，我拍照吧，拍照吧，拍照。哎，那个什么，那个里边那个你最上面那排，谁？最边上那个你往里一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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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板着啊，高兴一点，开心点。那边是第四个，你往这边一点，往这边一点。哎，大家都笑着点啊，笑着点，开心点，都笑起来，笑起来，高兴一点。哎，对，笑起来，笑起来。哎，对，我看一下这个机器啊。哎，你行不行啊你？不是，行。这我来。你这技术太让人不放心，来给我。你们高兴一点啊，要把牙齿和牙肉都要露出来啊。一二三就喊茄子哈。一